嘿，大家好，我是 MB 大熊 March Bear。噔，接下来开箱的呢，就是它啦，真骨雕的二子，让我来把它打开吧。有没有觉得今天的光特别的美？用了新的夹子跟新的灯具。新的夹子跟灯具呢，开箱原本是今天要放的，不过因为真骨雕先来了，所以我们就先把真骨雕打开来吧。那灯具呢，应该就要下一部影片喽。我们打开了。哦，仮面ライダー，哦，子，哇塞，好好看哦！还有什么配件吗？呀，哦，第二层的配件，哇，这一盒好多东西哦，超多的，好满哦！这也太划算了吧！它里面有超多手的，然后这个爪子，还有超级迷你的三个小硬币，这个绝对会被艾莉缇偷走啊！然后这个剑，哇，剑的感觉也不错。我们先来拆本体吧，哦，好期待哦，本体。来喽，我们来看一下本体吧。哇，头也太漂亮了吧！身上的上色不错，金漆的部分还蛮好的，这个金漆的部分也还不错。上色都不错，整体感还不错。那我看了一下网络上的评价呢，都是说大概是这个肩甲的地方的上色有点悲剧，因为它的上色好像不够厚，然后就有点可能也是小偷懒吧，就是有多出来的油漆或者是没有涂满，所以就会有点破破烂烂、剥落剥落的感觉，这倒是有点可惜。不过整体上我觉得都还不错了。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可动部分吧。这次啊，主要是真骨雕啊，它做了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就是这里这个地方它是可以这样转动的。所以呢，就是在举起来的时候，还可以再稍微这样转动一下，做出人类的手的姿势。不过这转动好像就大概就是到这边了吧，就是好像大概左右各15度，这个有点紧，如果硬转的话可能会断掉。然后这里也是哦，膝盖后面这一块，这里也是做成可以微转动的，也是大概15度。虽然这个才加了一点点角度，不过这个对于可动上来说呢，摆姿势上来说会差非常的多。像是抬腿之后，可以稍微再微调一下膝盖的地方，可以就是再强化一下可动的部分，就是做出一些向外踢或者是向内踢。因为人的脚总是可以稍微这样往内往外稍微转一点点嘛，这个部分就做得非常的好。然后这一次的腰带呢，跟真正的腰带一样是可以转动的。大口帮，大口帮，叮叮叮，大口帮。头部的可动呢，上下左右，有点小局限，不过已经可以上往上比较可惜，往上只能到这边了，不过应该是还 OK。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们要来猜猜看这一次主要哈。这一只是因为啊，它一系列出来呢，都是电视里面的剧情一样，可以上中下都可以换，所以它是可以拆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可以拆哪些部分吧。肩膀这里可以拆，胸甲可以拆，然后还有这个下胸这里也可以拆，然后还有下半身整个可以拆掉。脚的话我不确定，因为脚的话有一个部分这里是可以换成螳螂腿，这里应该不可拆吧？那好危险，我还是不要乱拆好了。加希望。那我们现在拆上胸吧。这里要怎么拆？直接拔吗？哦，拔起来了。下胸呢？下胸应该是要先把这个先拔掉吧，这个绿绿的这一块，这里应该是要先拔。哦，拆掉了。哇，可是我是把它整块拆掉了，没事吗？它是可以这样拆下来的，就是这样，然后，砰一声，它就稍微打开了。哦，要用力耶！天哪，这里好危险哦，感觉有可能会断，这里好危险，这里感觉也太危险了吧，这一块。这块超难拔哎，好用力哦。不过好处是它完全没有影响到它可动哎，这个拆卸上胸这里也是完全没有影响到可动哎。然后这里就是一般就是我们在玩 SHF 的时候的腰部的可动的部分，好像还有手也是可以拆下来换成那个爪子形态这里。感觉就是快把这一只整只都分尸了，这根本就是以前那种小时候组装玩具哎，可是它做得好棒哦。这样子就可以很完美的看到，就是它真骨雕的细节部分，它里面的肩胛是可以这样子拉出来的，这样拉出来后让可动呢可以更大，然后一般时候呢可能就要这样稍微装回去，然后把肩胛给压回去。这里脚的地方呢是，它没有做抽出式的关节啊，它虽然没有做抽出式的，可是呢它的关节有做双层，把这边就是另外再包起来的双层关节，因为它做成这样的关节之后，腿可以很更好的就是高跪姿的这样往上抬，然后可以再往上抬，然后再
小一点点角度回来，非常的 OK， 这个好好看哦。那我们就是先把它放在这边吧，爆拆然后丢着。我们来看这个替换零件，这个非常重要。哇，我们把这个装上去好不好？这好酷哦，大狗吧，大狗吧，大狗吧，好酷哦，哇哦！这里要注意，这里有一个。这一个凸出来的要对准它凸出来的地方插回去，超帅的！这次也太炫炮了吧！靠，超帅的！这根本怎么摆怎么好看吧？这个身形好优哦！不管要内八还是要外八，还是要正常站，都倍儿棒哎！它的关节，哇哇哇！它的武器质感也做得非常好哎，上色很精致。不过武器好像要装这个，武器要装这个。刚刚呢，这一块装武器这一块呢，它三个硬币的部分呢，用指甲把它稍微抠起来，然后拿有硬币的这一个，然后硬币是朝向有塑胶片的这一面，就是有透明的这一面压回去，然后它外面呢就会有硬币的样子了。嚯，好还原哦！这个就是在剧情里面在刷那个硬币啊，叮叮叮。叮叮叮，叮叮叮，好棒哦！叮叮叮，不过这个有一个大缺点，就是啊，我看网络上也有介绍到说，它这三个硬币做的超精致的，它里面真的有那个图案，可是呢要自己剪，而且如果剪不好的话，好吧，对不起，我用了很粗暴的手段把它取下来，就用转的把它从零件片上面转下来，它随时可能会喷掉。这个东西好小哦。小的很离谱，它里面啊还有给一个小棒子，这小棒子呢可以把它压进去一点，然后如果卡进去拿不出来的、啊，那这根小棒子呢就是可以从这里把它给嘟进去，然后就可以把硬币拿出来了。哎、欸，没有、欸，它还可以再往下压一点哎、欸，哦，这样整个压进去才是整个进去耶、欸，这好难哦、喔。这个红色的是没压进去，然后这个绿色跟黄色是压进去，原来是这样子，我要把它压到最底，这样子就不会掉出来了吗？哎、欸，真的、欸，这样就不会掉出来了。它有个小卡榫把它卡在里面，太好了，这样就可以不用拿塑胶小袋子把它装起来了，耶、yeah, ！就把它放在里面吧，不要再动它了，耶、yeah ！买的朋友啊，也记得千万不要动它了，这样好危险啊！整体上这一只的上色跟涂装都不错，我不太在意说旁边有点太淡了、啊，因为旁边太淡什么的，其实你远远看根本看不出来，它的细致度跟它的刻线啊各个部分都做得非常好，而且是金属色也都上得非常棒。哇哦，然后身形也很好看，可动也做得不错，尤其是增加了这个关节，这个15度的关节，这15度的关节真的对模型来说很重要呢。好，那我们的零件呢，目前就开到这边了。它的手收呢，其实也是有这个可以拿硬币的手收，可是我等一下可能就会用旋转台的方式。把他的硬币手手给弄好以后再拍给大家看，因为我如果现在这样子弄的话，我觉得硬币就喷掉了，因为我现在看前面有相机，所以我看不太到我的模型的样子，我现在完全都只能够从相机里面去看我现在开模型的样子。等一下我用那个旋转台呢，我就可以一边看着模型，然后一边做，以后再用旋转台拍给大家看。看完我旋转台的影片，觉得如何啊？喜欢吗？
如果喜欢的话都可以买一下哦。这只真骨雕超推的，而且后面一系列真的超级大坑。虽然第二只大雄就没有定了，因为第二只是绿绿的，大雄比较没那么爱绿绿。大雄主要是定这一只三色，因为这只三色毕竟是经典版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以及分享出去。那如果有什么想跟大雄说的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，大雄都一定回应你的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